像以前简先生哦，跟公司不一样。阳光云吞彩虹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三多国小躲避球队。今天我们到秀朗国小来参加一年一度的运动青春躲避球赛，希望我们男女生队还有公开组的男女生两队啊，都可以好成绩。三多国小加油！主任老师挥挥手，还真要上场了。现在心情怎么样？很紧张。很紧张。很紧张。很恐怖。维军本来这个假日要去配音的，他要帮圆明台的卡通配音，原本有在排时间。你要不要跟全台湾的球迷讲说？是来自哪里的台湾球迷？你在卡通里扮演什么角色？啊，你在卡通里扮演什么角色？什么？不想承认。你是哪一只动物？猫头鹰。哦，它是猫头鹰哦，各位。猫头鹰。对，猫头鹰。卡通里听到猫头鹰讲话就是它。加一。好球，给回来，给回来，打出去。OK。动物要注意到，那刚才像我们在外面看，其实小朋友都很尽力，可是策略很重要。教练一直喊丢给外场，丢给外场，因为由外场来攻就可以进来，才有机会增加人数，这个非常重要。永成下一颗啊，成为你的护膝嘞。这一句话讲得很有深度哦。啊，你表现得怎么样？还可以。还可以。那有什么需要加强？是防守跟传球。你个人呢？防守。防守。刚才守得不好。那刚才那一场比赛，你觉得表现最好的是什么？也表现最好，哪一点让你觉得他表现最好？是球来的时候，他会
那平常他会这么做吗？会。也会。那正常发挥咯，对他来说是正常发挥。刚才跟俊和一胜一败，各赢一局，你觉得我们表现怎么样？不好。为什么？都乱伸死，还有蓝铁就，人家没有打他，他自己跑过去挨打。对。那下一场怎么办？就是改进啊。改进。就不要乱伸手。不要乱伸手。说好。那你这次比赛表现怎么样？还不错。为什么还不错？因为没有死吗？也是没有死啊，多久没有被拦截？都正常，我表现很正常。那伟俊呢？不好，为什么？你有手受伤。又受伤，我看一下，给镜头看一下。好，不好丢。那你有没有跟老师反应？有。比完两个小时才跟我反应。你不能丢，你就要讲啊。你第一次来比赛吗？对啊。对，感觉怎么样？很好啊。很好。对啊。哪一部分你觉得最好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你有上场吗？有啊。四局。啊。那你自己觉得自己表现得怎么样？还好。还好，防守哪一部分的防守？啊，就是有点乱伸呢。啊。球还没到就直接这样摸一下。是对方很强吗？没有，是我们自己太冲，就是伸手。后面那个弟弟。我在拍他，你在后面弄鼻子。伟俊，伟俊，一个，等俊就下去，我要用冲了，下去。今天表现怎么样？不好，为什么？都乱。哪一种乱？为什么每个人都跟我说是乱死？每个都乱死。你也乱死吗？侧闪，乱笑，乱死。不捡你是赚还是赔？赔。赔。直接攻啊！
开心。虽然比赛输了，但是你表现不错。谢